小平，哎，小平，你先冲下。不成啊，我真正足介意你，你莫让我有遗憾，好不好？小平，小平，你唔着水啊，小平，小平，我倒是袂得让你啉，好不好？小平。小平，你要带我去倒位啊？去我的房间啊！我要跟你讲秘密，我可要跟你讲一声再会啊！你倒下来。哎，谢你谢。你讲物件伫个你的房间，小平，你唔是要摕高跟鞋给我啊？我抓到迄个肇事者啊！对，我要提供线索给你。那个人是我，你打算要安怎做？我嘛会把酒，我弄个啥物拢看无啊。所以不管这肇事者是啥，我拢希望这肇事者会当面对法律的责任。你嘛赶快。有一以后，你敢要原谅我？我唔知要安怎回答你，啊！不过你若是真正想要知影答案，你就要互我确定，这肇事者到底是啥？高跟鞋敢是伫个沙堆仔内面？那咱我家看卖。哎，小平，哎。小平，你先冲下。不成啊，我真正足介意你，我对你的感情，伫你叫我的时阵就已经注定。啊，不过是命运无奈，我法度甲咱安排怎会？就算讲我要失去你。我嘛不希望有任何遗憾，你莫让我有遗憾，好不好？小平，小平，你唔着水啊，小平，小平，我倒是袂得让你啉，好不好？小平。停车场，伊让你母甲目屎干的唔敢流。今日你搁较超过呢？你太饮酒醉，想要对伊无礼貌？你哪只好大胆啊你？我无啊。你搁讲无？我千万就看到你搁讲无。杜成，你是安怎做警察官的你？你就要从后甲出去哦，啊无你会真歹看哦。出去啦！我先我退个脚，好不好？